近日，有网友发布了一张疑似演员赵丽颖涉嫌偷漏税的截图。截图显示，赵丽颖主演《谁是凶手》实际片酬1.56亿元，未依法如实进行纳税申报，偷税4302.7万元，其他少缴税款1617.78万元。此外，该截图还称赵丽颖2020年至2021年未依法申报个人收入1.91亿元。偷税4526.96万元，其他少缴税款2652.07万元。针对网传截图，赵丽颖方委托律师发布声明，并针对部分主体发布有关赵丽颖女士的不实言论，甚至通过移花接木的方式捏造失实话题，引发严重负面影响的恶意造谣事件，启动名誉维权诉讼程序，现已完成向主审法院递交立案材料的工作。谁是凶手？剧方也发文辟谣，小手好心提醒，说话注意点，造谣可是违法的。配上了赵丽颖所饰演角色沈宇的表情包。对此，有媒体就此向上海税务局求证，对方回应称，一切信息以官网为准，如果有这样的情况，我们会发布通告。还有网友发现，这张截图里的信息和早前某明星涉嫌偷漏税时的数据一样，只是将人物的名字进行替换，《倩女幽魂》改成了《谁是凶手》。